好，我们现在教的是刚才的反过来，刚才教电池叫做化学变化产生电，现在要教的叫做电流会产生化学变化，电解跟电度，我们现在教电解，通电之后分解叫做电解。啊，电流会有很多的效应，第一个叫做电流值效应，那是我们后半部最后教的是要提到的。电流热效应，这个我们教过了，通电之后产生热。现在要教的是电流的化学效应，通电之后产生化学变化。通电有过电流产生化学变化，叫电流的化学效应。前面教电池是化学变化产生电。啊，法蒂文森之前做了个实验，把氢气燃烧变成了水，所以他猜想水就是氢跟氧所变成的。武打大哥发明了电池之后，有一位先生听到了，就马上用这个东西去弄这个水，就把水分解成氢跟氧。哦，那就确定了，氢燃烧会变成水，水会分解成氢跟氧，我们就确定水是从氢跟氧所做成的，化合而成的。那么这是人类的第一个通电之后产生的化学变化，就电解，也是我们这里要教你的水的电解，水的电解。电解就是利用电能引起分解的化学反应，叫做通电之后分解到电解。那为什么通电之后会有化学变化呢？其实就是氧化还原，其实就是得失电子，类似的东西我们前面教过了，只是反过来讲而已。好，接电池的正叫正，接电池的负叫负。然后我们说过，上课方便起见，正极就是正电流出，负极就是负电流出。所以正极就有很多的正，负极就有很多的负。然后同性电相斥，异性电相吸，负电就会吸引正电过去。然后正电少电子，负极多电子，所以他就把电子丢给他，就 A 正就变成 A， 化学变化。然后呢，正电吸引负电过去。负离子有多电子，正极少电子嘛，电子丢给他 ，B 负变成 B， 化学变化。这就是为什么通电之后会产生化学变化，会产生化学变化，就是得失电子，就是氧化还原反应，是氧化还原反应。OK， 基本上我们国中的程度，我们只能用背的，因为现在这个水里面可能有个 A 振，可能有个 B 振，那到底是 A 振去得电子，还是 B 振得电子？这有个所谓的氧化还原电位，看谁容易得，谁不容易得。这件事我们国中生没有学，我们有学过的是那个什么钾钙钠镁铝碳氢，那边我还会知道谁容易失电子，可是有些什么东西我不会晓得，所以你就只能够用背的，你只能够用背的啊，背说哎这边这个得或那个得，所以我们知道你是因为正负离子过去得失电子发生化学变化，可是我们国中生没有办法晓得，没有办法确，有一些可以确定了，比如说我背过的活性大小，对不对？铁啊、锌啊，谁活性大，谁会失电，这我也晓得。可是很多我都不晓得啊，谁会得电子，我不知道啊，所以就只能够用背，只能够用背的啊。那高中会有个什么氧化还原电位，那你就晓得说哦，这个容易得，那个容易失，然后这两个比起来，谁会得，谁会失，就晓得。那以后再说。所以我们目前就是，要么就不管。要么就把它背下来，要么背下来 ，OK。啊，再强调一次，电化学这本讲义，电池、电解、电度，你要会四件事，你要记得哪件事要背下来吗？第一，谁当正，谁当负，还有常物谁产生谁，比如说铅电池会产生的叫做硫酸铅 ，OK。半反应，如果有给你的话，你就要背。有些不给嘛，那就不就算了，对不对？有给到你要背。质量增加还减少，颜色变深还变浅，浓度变大还变小。特别注意事项，锌铜电池延桥是注意事项。
先蓄电池，充电是注意事项，好吧？所以特殊注意事项要把它背下来，就是你要学会的事情，就是我们前面就跟你讲过的。好，这里要教的电解、电度也是一样，谁当正谁当负，正极生什么，负极生什么，半反应是什么，颜色变化、质量增加减少、浓度变化，你都要把它记下来。还有特殊注意事项，就是我们要学会的事情。OK。